今天给大家推荐一群人去海滩玩，出现海滩怪物的故事。一群少年少女在沙滩通宵派对，现在的年轻人真的太会玩了啊！宿醉者清醒后，在沙滩看见海鸟被沙子吞噬，所有人都不敢踩到沙子了。一个大胖子被恶搞塞进油桶，他想出来，被同伴及时制止。一行人决定等涨潮了再想办法离开沙滩。这一下完蛋了吧，在太阳的暴晒下谁都受不了，还有人要抹防晒霜，也是不怕死的。大家回忆昨晚的事情，因为不止他们几个，整个聚会有几十号人，除了他们都不在了。他们是仅存的6个人，唯一能解释的就是他们不是睡在沙滩上，他们有的睡在车里，有的睡在椅子上，才得以逃命。一想到几十号人被沙子吃了，而唯一的一辆车又没电了，买电动的小伙伴们要注意了，最起码电混啊！一时间所有人都绝望了。他们看到沙滩上一个孵化的蛋壳，大胖想起来昨晚他捡回来的，但那时候他还是一个完整的蛋啊！果然不要随便捡东西。为了验证沙滩怪的存在，他们把香肠一类食物扔在沙滩，试探怪物的大小。他们本想等朋友来救，但想想自己好像没有什么朋友，一个胆大的决定用2块滑板向前移动，结果遭到怪物攻击牺牲了。这时来了一辆巡逻车，警员下车以为是恶作剧，因为他穿着鞋，所以怪物没有办法攻击他，但警员一不小心跌倒后也牺牲了。有一个不怕死的穿着沙滩鞋准备去车里后备箱拿手机，当然还是牺牲了。一群人只有等死。到了晚上，终于逃进了警员的车里，却出现了更大的怪物。女孩们用车里的油烧死了怪物。第二天怪物不在了，一群人才逃出来。剧情相对重口味，女孩子在外面过夜要谨慎小心。小编最近黑化了，一看到别人出去玩遭到怪物攻击，就想劝人不要出去玩，毕竟上班狗。本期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